特点就是他们每个人手上都有一只老鹰，通过简单的绳索绑住老鹰的头和脚，每当需要狩猎之时，瞄准目标，放松绳索，老鹰就如同出笼的猛兽，振翅出击，把猎物瞬间秒杀。被压在老鹰脚下的野鸟毫无还手之力，这种跨越层级的压迫力让他们动弹不得。猎人安抚了一下老鹰的头，对他刚刚的表现予以肯定，但农田的野鸟还是层出不穷。很快猎人又发现了目标，又逼一回，老鹰应声出击，这一次老鹰竟然没有得手。几个狡猾的野鸟似乎早就预料到了危险，还没等老鹰赶到就落荒而逃了。失手的老鹰乖乖地回到了猎人手上，等待下一次机会。刚刚的骚乱导致大部分野鸟都飞离了农田，不过野鸟恶习难改，很快就会回头继续残害庄稼。猎人师傅们只要守株待兔，不用多久就会有猎物自己送上